嫂子知道今天来这钓鱼吗？他不知道我今天来。你确定这个位置能钓到啊？确定，这里好这位置。为什么？因为经常我在这里能捡到漂，你知道吧？哦，他们钓的漂经常在捞得到啊。那鱼就藏在这个旁边有树有草。我再相信你一次啊。肯定能钓到今天啊！要是再钓不到，我跟你讲，今天回去把船给你找个洞，开整开整。哎呀，今天就在这个位置。还有你看这个天啊，又刮风又下雨，你看这个钓位，咕咚咕咚这白鞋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今天再钓不到鱼，我都没有脸回家了。赶紧先打2勺，不要打多了。前天来我没钓到，回去想了一晚上，然后今天按照我的想法再整它一下。大风大雨出大鱼，看我今天怎么钓大锅盖8斤的啊！老板娘刚才讲啊，这边窝大鱼，说每次她捡到漂都是在这个角上，因为大多数在这来钓鱼都是抽鲢鳙的。她抽完鲢鳙一断线，那浮漂在水面上漂，这个地方正好是个下风口，她肯定漂到这里来嘛。所以说越漂亮的女人越会骗人啊。不过我今天选择相信她，还有一个原因。因为今天风大雨大，正好选个下风，这个位置呢水啊不是特别深，我上2天钓的深水没钓到，我今天试试浅水。然后今天风大啊，我不用麦卡里王者锐了，我用个极光来个轻量大物，这个杆子比那个稍微硬一点，有风的天气好抛竿。虽然说风浪大，但漂也不能用太大。我们现在用这个 C36的2号，稍微小一点吧，因为这个鱼啊也经常被钓啊，警惕性估计也高，我怕太大了漂它一拖一下拖不动就不拖了。鱼也狡猾的，这么大的风浪啊，只有钓鱼人才能懂啊！你们说我是为了锅盖扁来了吗？我自己想想都想笑。这么大的风，这么大的雨，给他有多大的仇恨呀？子线1.5米对折，钩距50公分，一个钩带1颗玉米，调个3目。希望今天能有好运啊！走。第一根，这个扁鱼，这个扁鱼有1斤重，这个1斤重先把它装起来吧，钓到大的再说，不然小肉包说你到底去干嘛去了？哎呦哎呦哎呦，你先上来吧你！下雨天鱼口是好的，这下去就有口，2竿2条进去，上面小的太多，因为风浪大嘛，所以我再走深一点，看深一点有没有大的。大风大浪出大鱼，这是唯独让我钓下去的信念。哎呀，好起来了嘛！扁鱼适当的比上天大了一点了。小肉包干嘛？喂？啊？伯伯。啊？我说下个雨你干嘛去了？我钓鱼啊，我能干嘛？你去哪钓鱼了？下个雨那么大。我去可以钓鱼的地方钓鱼啊。你不会又去小李钓场了吧？小李钓场没有。反正你不准再去小李钓场钓鱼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不去了。好，你钓吧。拜拜。拜拜。不让上小李钓场来钓鱼，还好我刚才说我没在小李。妈呀，为什么不可以来小李啊？锅盖扁的梦想还没完成，小肉包就要不让我来了，怎么能行呢？将在外，军令有所不受啊！他说他的，我钓我的，我一定要把大锅盖扁钓到。我去！什么意思？嘿，肯定不是锅盖，锅盖力气要很大的。哟，有点意思了，嘿，够大了，但是还是没达到目标，但是有戏啊！哎，进来，为什么呢？人家钓的都是5斤6斤的，我怎么钓的就是这么大的呢？差不多2斤，可以啊。哟，嘿嘿，总算心里安慰一点，有大个的来了，他一来就是一群儿。你看，吃的上钩。哎呦，哎呦，草鱼啊！我不想钓草鱼，我想钓锅盖。要是扁鱼打中它的话，它不会跑那么快，一打中它就明显感觉是草鱼，因为打中它嗖嗖往前走，速度很快。按照钓鱼人来说，中到这个鱼啊，可能很满意，但是这个心里有点野心了，我就想钓锅盖扁。你多大的草鱼，我都感觉没有意义。再挣扎一会儿，不能让它往背上来，背上都是树杈。好，哎呀，钓了一个非目标鱼，这种半野生的草鱼，你看漂亮吧？金黄色，
肚子吃的肥肥的。这个有个5、6斤儿，我说要是5、6斤的扁鱼，我就可以收干了，我就不在这祸害我自己了。钓鱼人，你看把自己搞成这个样，你要回家，你媳妇儿怎么收拾你？这回到家洗衣服、洗鞋子的要骂人了。你在这里钓到过它的5斤重的扁鱼吗？快了，等于说你也没钓到过呀。你还怪有自信了，快了，我也相信我肯定能钓到，我今天就能钓得到。来了，哎呀，又是一个小扁鱼，小扁鱼放到鱼库里，我待会给老板娘谈谈，把钱退给我，扁鱼就给你放了，不退给我钱拿回家递锅了，咱们做成锅饼。今天要感谢老板娘，还给我们安排6个菜，你是不是怕我下次不来了？你钓不到，你还会来的。我钓不到，我还会来的，我钓不到我就真不来了啊！我搞8个菜我也不来了。你上次煎那个鱼，你怎么鱼都不煎，好吃不啦？烧那个鱼。那有机会我烧给你吃了。你说的啊，我下次去你家吃啊。好，好。风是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我相信鱼也会越来越大的。这一竿上鱼哦，你说这钓鱼也减肥啊，这不停的抛啊，风又大，走水又快，还抛不准，抛到一个点抛30次。小扁鱼。我说今天锅盖扁鱼没盘到，老板娘是不是要给个纪念奖啊？你看我这一身，我这回家都交不了差啊。小时候也不知道啊，你知道吗？嫂子知道今天来这钓鱼吗？他不知道我今天来，我不会告诉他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告诉他我今天来这里的，又没钓到目标鱼。那还得再来，还得再来是吧？下次来能不能免单啊？我今天把鱼放了。哎，真的不能怪我的，这个位真的蛮好的。你看，哦，这个草鱼，哎，扁鱼，这个扁鱼可以拿回去吃哦。那拿一条，拿。哎，这个扁鱼还可以，草鱼我不要啊，草鱼放生了啊。你说的，下次来免单啊。可以。哎呀，我实在有点不服气啊，我下次还得来。等天气好一点，好，风小一点。好，走吧。鱼也是钓到了，每次来我都能钓到鱼，就是没钓到心中的锅盖扁。回家